今天呢，我们有幸邀请了永康中医诊所创始人之一、安省注册针灸师、中医硕士于杰医生和安省注册按摩师哈伦姐，一起从中医按摩的专业角度来讲解一下玉梳子的使用。于医生，他这个梳子跟普通的梳头的梳子还是有区别的，是吧？这个专业按摩的这个梳子，那您能不能简单说一下这个玉梳子？那这个梳子呢，是来自就是它的这个设计是来自砭石，最早我们用这个砭石来做成这种形状的梳子，主要是来对头部进行按摩和那个刺激这个头部气血的这个流动，和我们普通就梳头用的那种梳子是完全不一样的设计。普通用的梳头用的那个梳子呢，它是齿比较宽，然后就是可以每天梳头发用，但是这种设计呢，它是齿比较窄，然后它这个弧度和它这个设计呢，每天这样梳头发是可以起到刺激头皮和促进气血循环的作用的。就是它那个砭石的那些按摩的工具，它都是有一定的这个研究的科学道理的，是吧？最后他们总结出来这么一个工具的制定的一个标准，是吧？是的，对，就是根据砭石最早的那些设计，嗯，来设计成这种形状，还有这种宽度和这种齿的这个梳齿的这个距离。对，我发现像我这样头发厚的，是不是还我有的时候还得是前后蹭一蹭才能蹭进去，因为我头发太厚了。对，像有的头发比较密集的呢，嗯，咱们就是可以。也可以这样梳，然后也可以这样前后这样，是吧？对对，要不头发进不去。对，来进行按摩，因为它不是跟咱们，梳子一样，你必须用它就是来梳头啊，这样，对，这样梳。对，咱们要主要是按摩的作用，对，前后这样来按摩这个头皮，嗯，起到一个这个对头皮养护啊，还有防止脱发的作用。对，每天咱们最好就是睡前。做一些这个头皮的按摩，十分钟，其实每天就可以达到这个作用效果哈。对，它这个真的是可以就是防脱发，然后呢，乌发呀，营养头发，对吧？对，嗯，主要就是可以防止这个头皮，这个气血的瘀滞嘛，促进它的这个头发的生长，还有这个作用，嗯。我经常看到有些客户拿了梳子就从后往前梳。哦，那不行，那是反的。对，因为我们这个是整个这个经络是这样走的嘛。嗯。这个督脉是从上往下这样走的。嗯。对，所以我们要是从前从上往下这样梳。对。哎呀，太舒服了，海伦姐是吧？嗯。非常感谢两大专业人士的助力哈。那么简单说一下纯天然玉梳子的好处和功效。首先呢，就是促进血液循环，天然玉石具有更强的磁场，加拿大碧玉富含丰富的阳起石、铁、多种人体必需的矿物质，同时又释放远红外线，当然天石、砭石也有类似的能量，所以可以循经走络，更大力度的刺激皮肤活性物质，从而达到促进血液循环、打通经脉的功效。其次呢，就是天然的玉石呢无静电，经常用真玉梳子刮头皮，可以防脱发、乌发，促进新发生长、明目，增强记忆力，缓解头痛头晕。按照中医手法刮梳，可以起到降血压的功效。明代摄生要录中说：“发多梳，祛风明目，不死之道也。”对，你这用这种有厚度。第三点呢，就是任何事物都有磁场，天然玉石的磁场比人体稳定。美科学家已经证实，如果人开心等正面情绪占主导，人体磁场振动频率就高；反之，生气、紧张等磁场振动频率就低。天然玉石可以帮助人体提高振动频率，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加强人体正能量，人养玉，玉养人一样的道理。第四点，玉梳子温润，不伤皮肤，又很重，比木质牛角都重的很多，压手有力度，加强循经走络，按摩效果更好。玉本身就保值增值，古代玉石雕刻主要是作为工具，只不过是贵族或是皇室才可以拥有。碧玉上手舒服，拿着就是一种幸福，高贵雅致，喜欢当然就更喜欢用了。
每天多梳头，冥冥中带来的满足感和内心心理的健康胜于吃药。还要注意的是，浴梳子梳头、保健按摩，尤其是梳头次数多，头皮毛孔张开，材质太重要了，千万不要图便宜买劣质材料的。本来是保健按摩，用劣质材料浴粉压制或染色的，得不偿失。